洛杉磯市中心嘅物業爆炸，導致11名消防員嚴重燒傷，業主面臨163項刑事輕罪嘅指控。喺星期三，業主通過進入司法審前轉化程序，避免可能面臨最高達68年嘅監禁。據洛杉磯時報報導，史蒂夫李勝浩同佢嘅6家公司面臨163項刑事輕罪指控。佢喺市中心博伊德東街區擁有嘅一棟建築物，被3家經營丁烷大麻油同其他與吸電子煙及吸煙有關用品嘅企業佔用。2020年5月16號發生爆炸，當時超過240名消防員參與咗救援，但有11名消防員身受重傷。據洛杉磯消防局發言人指，呢11人中只有2人能夠重返工作崗位。如果所有指控都被定罪，李將面臨最高68年監禁。週三，洛杉磯法院接受咗李嘅請求，進入為期2年嘅司法轉化程序。呢種程序係喺審判之前將刑事被告人移交到社區，接受工作培訓、教育等。如果達到要求，則可能會導致取消指控。在此期間，李同佢嘅公司如果遵守法律，並妥善維護建築物，所有指控將被駁回。市檢察院辦公室基於火災嘅嚴重性同被告未能採取可能減輕火災嘅措施，以及洛杉磯消防員所受嘅傷害而反對轉移，提出緩刑應該更合適。史蒂夫李係一位著名嘅房地產開發商，喺地方選舉中一直係個捐款大戶，佢向所支持嘅議會成員嘅獨立委員會捐款數萬美元。李嘅律師表示，聯邦對這場悲劇性火災進行咗詳盡調查，並客觀地得出結論，認為引起事故嘅原因係偶然嘅，冇發現李先生或佢嘅公司有任何不當行為，並表示很高興法院的裁決，最終將駁回市檢察官喺本案中對史蒂夫李提出嘅所有指控，並且李先生將被法律視為從未受到指控。天下衛視編輯報道。